第七组，玉女穿梭，云手，右高探马。玉女穿梭，重心移至左腿，上体左转，左腿屈膝，右脚屈膝提至左小腿内侧，同时右手外旋，手心向上，经腹前向上沿左前臂下穿出，左手内旋，屈肘附于右前臂内侧，眼看右手。右脚向右落步，重心慢慢移成右弓步，随之右手向右向上画弧，举至体前，手腕同肩高，左手仍附于右前臂内侧，眼看右手。左腿屈膝，重心后移，右脚尖翘起，随之右手屈臂向右旋腕至肩右前上方，手心斜向上，接着上体左转，右手在内旋，屈肘上举至右额前，左手收于左腰间，手心向上，眼随视右手，最后看右前方，右脚尖落地踏实，重心前移成右弓步，上体右转，同时左手向前推出，腕与肩同高，肘微屈，右手屈肘架于额右前上方，手心斜向上，眼看左手。右脚尖内扣，左脚掌向左捻转，脚跟提起，同时两臂屈肘，两手臂上下合抱于胸前，右手臂在上，手心向下，左手臂在下，手心向上，接着左脚微向左前方一步，全脚掌踏实，重心前移成左弓步，同时上体左转，随体转，左手向左向前向上画弧伸出，腕与肩同高，手心斜向上，右手向右附于左前臂内侧，眼看左手。以下动作相同，但方向相反。云手，重心后移，右脚外摆，左脚向左后方稍撤步，脚尖内扣，与右脚平行，身体随之右转成右横弓步，同时右手微外旋，随体转向右平摆，举于右臂前上方，腕略高于肩，左手经体前向下画弧，落于左髋旁，手心斜向上，眼看左前方，动作不停，上体右转，随之右手内随，手心翻向下，向右前方伸出，左手外旋，手心向上，
经腹前向右上方画弧至右肋前，眼看右手，左脚外摆，右脚里扣，左腿屈膝，重心后移，上体随之左转，呈左弓步，随转体左手向上，经面前向左画弧，举至左肩前上方，腕略高于肩，右手经体前向下画弧，落于右髋旁，手心斜向下，眼看右前方，动作不停，右脚屈腿收至左脚内侧，两脚相距同肩宽，同时上体左转，左手内旋，手心翻向下，向左前方伸出，右手外旋，手心向上，经腹前向左上方画弧至左肋前，眼看左手，右脚尖稍外摆踏实，重心右移，左脚向左开步，脚跟着地，同时上体右转，随转体右手向上经面前向右画弧，举至右肩前，腕略高于肩，左手向下画弧，经腹前至右肋前，眼看右手，左脚尖落地踏实，重心左移，上体左转，呈左横弓步，同时左手向上经面前向左画弧，举至左肩前上方，腕略高于肩，右手向下向左画弧，落于右髋旁，动作不停，右脚屈腿收至左脚内侧，同时上体左转，随转体左手内旋，手心翻向下，向左前方伸出，右手外旋，手心向上，经腹前向左上方画弧至左肋前，眼看左手。以下动作相同，高探马，重心移至右腿，呈左虚步，右手向左手方向推出，手心向左前方，左手收落至腹前，眼看右手。玉女穿梭，坐髋、转腰、旋腕等环节要协同一致，在左转身时不得突髋、翻臀、俯身，要保持立身中正之势。云手，云手至横弓步时肩臂要有靠劲，同时眼看一侧方向，手法和步法上下动作要连贯协调一致，不可忽快或过慢。右高探马，第八组，右分脚，左分脚，退步打虎，右蹬脚，双峰贯耳。右分脚，两腿稍屈膝下蹲，右手向下向右，左手向上向左向前，使两手分别在体前画一小弧，
接着左脚向左前方上步，重心慢慢前移成左弓步，同时右手在体前向左向前向上画一斜圆后举至右前方，手心斜向下，指尖向右前方，腕与肩同高，左手在体前经右手臂下画一小斜圆后附于右前臂下，眼看右手上体微左转，随之右手向下向左落于左膝外侧，手心向外，指尖斜向下，左手屈肘收至右肩前，手心向外，指尖向上，眼看左下方，左腿伸膝独立，右腿屈膝前提起，上体右转，同时右手臂向左向上经左手臂外侧向右上方画弧，同左手臂一起上举至额前上方，两手相搭，右手在外，两手心均向前，接着右腿向右前方伸膝分脚，腿直，脚面展平，脚高过腰，同时两手臂向左右分开，右手与右脚方向一致，左手落于体左侧，腕略高于肩，眼看右手，左分脚，左腿屈膝，同时右腿屈膝向右前方落步，脚跟着地，右手下落，手心向上置于腹前，左手屈肘收于左耳侧，手心向下，接着重心前移，右脚尖稍内扣落地踏实，同时右手回收，左手前伸，使两手在腹前相合，左手在上，两手手心斜相对，动作不停，重心继续前移成右弓步，上体随之左转，同时左手经右向前向左上方画弧，伸至左前方，腕略高于肩，手心斜向前，右手随左手动作方向画一小弧后屈肘回收附于左前臂下，手心向上，眼看左手，以下动作与右分脚相同，但左右方向相反。退步打虎，右腿屈膝下蹲，左脚屈膝向右后方落步，左手稍向右合，右手向左合至左肘关节内侧，动作不停，左脚跟落地踏实，重心移至左腿，右腿屈膝提起，同时两手变掌，掌心向下降至腹前，眼看左手，右腿向右后方落步，重心后移，同时身体右转，右腿屈膝成右弓步，随转体两手向下向右分别捋至右膝两侧的前上方，手心向下，虎口相对，接着右腿伸膝，左腿屈膝提起，左膝外展，脚尖翘起向上，同时右手变拳，屈肘架于额右上方，拳心向外，左手变拳，屈肘置于右胸前，拳眼向上，眼看前方，
右腿屈膝，左脚向右后方落步，右拳变掌向下落于右前方，掌心向左，腕与肩同高，左拳变掌向前伸至右肘内侧，掌心向右，眼看右手，左脚跟落地踏实，左膝屈膝，重心慢慢后移，同时上体左转成左弓步，随转体两手向下向左分别捋至左膝两侧前上方，手心向下，虎口相对，接着左腿伸膝，右腿屈膝提起，膝外展，脚尖翘起向上，同时左手变拳，屈肘横置于左胸前，拳眼向上，眼看前方。后蹬脚，两拳变掌，左手向下，右手向上，在胸前相合搭腕，右手在外，手心均向里，右脚尖先向下松垂，接着脚尖勾起，右腿由屈到伸，以脚跟为力点，向右前方蹬出，脚高过膝，两手随蹬脚分别向上向两侧伸臂分展，腕高于肩，眼看右手，双峰贯耳，右小腿屈膝回收，脚尖下垂，同时上体微右转，随转体两臂屈肘，两手向内向下合于体前，手心向上，两手相距十厘米，眼看两手。左腿屈膝，右脚向前落步，脚跟着地，随之两手分别落于髋旁，手心斜向上，接着右脚尖落地踏实，重心前移成右弓步，同时两手变拳分别由体侧向前上方画弧举至体前，两臂微屈，拳高与耳平齐，拳眼斜相对，拳面斜向上，两拳相距约十厘米，眼看两拳之间。请跟随示范练习，右分脚，左分脚，退步打虎，右蹬脚，双峰贯耳，第九组，右迎面掌，十字拍脚，搂膝左栽垂，斜飞式，两腿屈膝，重心下降，上体微右转，右脚尖随之向右捻转，同时两拳变掌，左手屈肘外旋，手心斜向上，右手外旋收落于腹前，手心向上，
接着左腿屈膝独立支撑，左脚在体后屈膝提起，同时左手向右下方画弧置于右膝外侧，手心向右，右手内旋，屈肘收至左肩前，手心向外，眼看左前下方，左脚向前落步，上体背右转成弓步，同时右手向下，左手向上，使两手臂在胸前交错，进而左手屈肘向上举至左肩前，手心斜向上，右手向下落至左前臂内侧，手心斜向下，接着重心左移成左横弓步，两手臂分别向左上右下伸展，左手心向上，右手心向下，眼看右前方，右迎面掌，上体左转，左手内旋微屈肘下落，右手外旋收于右髋旁，接着重心全部移至左腿，右脚屈膝提至左小腿内侧，左手臂屈肘横置于胸前，手心向下，右手屈肘收于右肋下，手心向上，动作不停，右脚向前落步，重心慢慢前移成右弓步，同时右手经左手臂上向前推出，手心向前，指尖向上，腕与肩同高，左手屈肘收至右肘下约10厘米，手心向上，指尖向右，眼看右手，十字拍脚，右脚以脚跟为轴，脚尖内扣，左脚掌捻转，脚跟内收，身体左后转180度，呈右虚步，随体转右手屈肘向左平摆至左肩前，手心向外，眼看前方，左腿屈膝提后，脚面展平向前上方踢出，同时右手拍击左脚面，眼看拍脚方向，搂膝左腮垂，左腿屈膝回收后向前落步，脚跟着地，随之左手向下向左搂至左膝前上方，手心向下，右手外旋，屈肘扣腕收至右耳侧，手心向里，指尖向前，接着左脚尖落地踏实，重心前移成左弓步，同时右手向前推出，腕与肩平，左手搂至左膝外侧上方，手心向下，指尖向前，眼看右手，重心移至左腿，右腿屈膝收提于左腿内侧，同时左手向前上方画弧至体前，右手屈肘摆至左肩前，手心向左，指尖向上，接着右脚向前落地，脚跟着地，左手屈肘扣腕收至左耳侧，右手向下向前搂至右膝前上方，动作不停，右脚尖落地踏实，重心前移成右弓步，同时左手变拳向前下方打出，
拳与腹同高，拳眼斜向上，右手负于左前臂内侧，上体微前俯，眼看左拳。十组，左海底针，右闪通背，云手，左高探马。左海底针，左腿屈膝，重心后移，右腿屈膝回收，脚跟提起呈右虚步。同时左拳变掌向前上方平举后，两腿屈膝半蹲，随之左臂下落，手指下插，右手向上收至左肩前，手心向左，眼看左手方向，右闪通背，两腿伸膝，重心仍偏于左腿，右脚向前迈半步，左脚跟着地，随迈步左手臂上举至与肩平，手心向右，继而右手外旋，手心向上，沿左臂下前穿，当穿至左手下时，左手内旋，右脚尖落地并内扣，左脚掌向外捻转，两膝微屈，身体左转，随转体右手立掌向右推按，腕与肩平，左手屈肘回撤架于左肩前上方，手指略高于头，手心向外，眼看右手。云手，云手动作与第22式云手相同，但左右方向相反。左高探马动作与第23式右高探马相同，但是左右方向相反，请跟随示范练习。左海底针，下蹲不要低头弓腰，右闪通背，云手，左高探马。第11组，回身指当锤，左下势，上步七星，退步跨虎。
回身指钢锤，右脚跟落地踏实，脚尖内扣，重心渐移至右腿，左脚尖外摆，身体随之左后移，脚尖翘起，随转体左手向下向左后方画弧，搂至左膝前上方，同时右手外旋，屈肘上提至右耳侧，手心向内，接着左脚尖落地踏实，重心前移成左弓步，同时右手慢慢握拳向前下打出，拳眼向上，臂微屈，拳与腹同高，左手经外向上收落于右前臂内侧，眼看右拳前方。左下势，右拳逐渐变掌，两手臂前平举，高宽均与肩同，接着右腿屈膝，重心右移，上体右转，随转体两手均内旋，手心翻转向外，向右画弧平抹，动作不停，右腿屈膝全蹲，左腿伸直平铺地面成左铺步，同时上体微左转，两手向下经右膝向前穿压至左腿内侧，两手拇指侧向上，指尖向前，左手置于左脚面内侧，右手落于左膝前，眼看左手。上步七星，重心慢慢前移成弓步，上体微左转，随重心升起，左手向前上方举起，臂微屈，右手附于左肘内侧下方，接着右脚向前上步，脚跟着地，同时右手伸向左腕下，使两手在胸前交叉搭腕，左手在里，手心分别向外，手指斜向上，臂微屈，眼看两手之间。退步跨虎，左腿屈膝，右腿向后撤一大步，脚尖先着地，两手分开向前微伸，手心向下，接着右脚掌向右捻转，脚跟落地踏实，重心后移，身体右转，随转体右手向下向右后方画弧至右髋旁，左手向下向右画弧至腹前，两手心均向下，眼看两手，重心全部移至右腿，左脚屈膝收提至右脚前，同时右手屈肘提至右耳侧，手心向里，左手向左搂至左膝外侧，接着右腿伸膝，左腿屈膝上提，膝高过腰，脚面展平，脚掌里扣，同时上体微左转，随之右手向前推出，腕与肩同高，左手变勾摆提至提左侧，腕略高于肩，眼看左前方。回身指当锤，左下势，下势时上体尽力保持正直，要塌腰沉髋，不要弓腰凸臀，上步七星，退步跨虎，第十二组
左迎面掌，转身摆莲，弯弓射虎，退步搬蓝锤，收势。左迎面掌，右脚掌向右捻转，身体右转，随之左脚向右前落步，脚跟着地，同时右手内旋，屈肘横于胸前，手心向下，左勾手变掌，屈肘收于左腰侧，手心向上，指尖向前，眼看右掌。左脚尖落地踏实，左腿屈膝，重心前移，上体微右转，呈左弓步，随转体，左手经右手腕上向前推出，右手屈肘收至右腰前，手心向上，眼看左手，转身摆莲，左脚尖内扣，右脚掌外捻，脚跟提起，身体右后转，随转体左手平着画弧至右肩前，上体向右拧转，同时右手经左前臂外侧，边翻掌心向外，边向前向上向右画弧至右前方，腕与肩同高，左手收落于右肘内侧，手心斜向下，眼看右手。右腿伸直，向左、向上、向右画弧摆起。当右脚摆至胸前时，左右手向左依次拍击右脚面，眼看拍脚方向。弯弓射虎，左腿屈膝，右腿由直到屈，慢慢向左侧落地，脚跟着地，接着两腿屈蹲成马步，同时两手经体左侧，手心向下按落于腹前，动作不停，重心右移，上体右移，随转体两手经体前向右画弧至右膝侧上方，眼看两手。上体继续向右拧转，右臂屈肘，右手变拳提至右肩前，拳心向下，左臂屈肘，左手变拳提至右胸前，拳心斜向下，眼看右侧。上体右转，随转体左拳以肘关节为轴，经上向前向左画一小弧后向前打出，拳与胸窝对齐，拳眼向上，拳面向前，右臂伸肘，将拳向左前方打出，置于额右前方，退步搬蓝锤，重心移向左腿，上体微右转，右拳外旋下落至与肩同高，手心向上，
左拳变掌于右前臂内侧，接着重心后移，右脚尖翘起，左手经右前臂上，先稍向右，再向前画弧，抹至胸前，右脚向后撤一步，重心后移，上体微左转，随之两手向下向左画弧，收至左髋前，重心继续后移，左脚尖翘起，上体右转，随之左手向右向体前推出，腕与肩同高，手心向右，指尖向上，右拳收至右腰侧，左脚尖落地踏实，重心前移成左弓步。同时右拳向前打出，拳与胸同高，收势以两脚跟为轴，左右分别内收，外摆两腿屈膝半蹲，身体右转，随转体重心右移成弓步，右拳变掌内旋，接着右腿屈膝，左脚收至右脚内侧，与肩同宽，同时两手臂向前向内画弧，平收置于体前，手心向下，两肘下沉，稍向外展，两手指微向内收，眼看前方，两腿徐徐深吸，两手慢慢下落，自然垂于大腿两侧，接着左脚提收向右脚并拢，身体直立，眼看前方，左迎面掌，转身落步时要保持动作速度均匀，转身摆莲，拍击要准确，弯弓射虎，注意以腰旋转带动两手，退步斑斓锤，收势动作要沉稳，气向下沉，将呼吸调匀，心平气和，神态自然。